上一期说到，这家 4S 店经历了台风之后，很多摄像头都中断了画面。我根据调取回放的方式，定位了12个损坏的摄像头的位置。接下来就是维修环节了。大伙还记得上一期在机房有一个光纤收发器的数据灯不亮了吗？我上来后优先找到那个光纤收发器的另一半，看一看究竟。结果发现它的交换机不通电了。这个不通电，然后收发器通电，那应该是这个交换机坏了，或者是电源坏了，换这个。上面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条线，如果这个通电，可能有6个监控会亮。把交换机搞定，6个监控可能会亮。要知道，6个摄像头的数据都聚集到这个交换机上，交换机不工作了，那么这个6个画面自然也中断了。我让电工换一个交换机电源试一试，结果交换机亮了。就这样，花了15块钱的成本就修好了6个监控。等一下，小胡，你一开始就顺利修好了一半，我们还看什么戏？其实整个过程中我们并不顺利，我们在上面暴晒了一整天，而且监控损坏的位置不是聚集在一个屋顶上，避免不了爬上爬下。爬上这个梯子我还能接受，但是爬下去的话腿就真的抖了。大伙看见远处有这个人没有？就是和我一起上来的电工，他那边也有损坏的监控位置，想过去这里是必经之路，所以我还要从这里爬过去。这个画面大伙就自己脑补吧，这个过程我就不发了，不然这个视频你们就看不到了。刚才那个交换机插上已经好了一半的监控，至于剩余6个监控的3大故障无非是线路传输故障、电源故障或者设备彻底损坏了。至于怎么维修，我就长话短说了。我先来到一个摄像头的面前，用电脑连接它，然后用它的搜索软件来搜索它。如果能搜得到，那么这个摄像头证明它是好的，那么就排除了电源故障、摄像头自身损坏，那么就是线路故障了。大伙看一下这线晒成什么样了吧，给它更换条新的网线就行了。就这样更换了线路，我们就修好了2个。碰到搜索不到的，那么就换一个电源试一下，如果换了电源也没有反应，多半是摄像头坏了。好在更换电源后可以搜索得到。就这样我们又修好了3个，还剩下最后一个不知道是什么牌子的，换了电源接交换机上也没有任何反应，那应该是设备损坏了，索性直接换了一个新的摄像头。好了，全部的画面都正常了。维修监控其实很简单，离不开我所说的3大故障，只要你学会排查这3大故障，市场上面95%的监控你都能应付，剩下5%的故障以后有机会再说吧。好了，本期结束了，感谢一路守候。